有人在吗？有人在吗？你好，我叫雨晴，你呢？我叫雨晴，你呢？知道，他们都不了解你，所以你才生气。但是你越这样抵抗，他们就只会觉得你越疯而已。我是正常，我是正常的，我是正常的。觉得你很傻哎。你越理他们，他们不就觉得你越正常吗？他们凭什么管我？怎么了？你要干嘛？我要上厕所。你要上厕所？阿硕，阿硕，林教授，陈医师来看看你。有事情记得要反映哦。你不要突然出声啊！会被陈医师发现。那他有发现吗？没有。他也是我的医师。但是我不喜欢他。林天硕，你可以离开这里了。快点哦。动作快一点，走了。
今天为什么会出来啊？不是说越理他们越正常吗？放心，这里很安全。3天后的户外演奏会，很好逃跑。你看，演奏会就在那里举办的。当天现场会有很多警卫，但是我们可以趁混乱的时候拿到磁卡。但是一拿到磁卡就会马上被抓走吧？所以一切都要很快啊，而且要了解地形。你看，从那里一路往那里跑，就到大门了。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。阿硕，你可以吗？今天很漂亮，要出去啊、哦？嗯，下一个吴庭筠，好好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来了来对不起啦，今天不是故意的啦。对不起啦。要不理我。我不喜欢这样。哎，别不要生气嘛。我真的不喜欢这样。但是是你昨天先不理我的，哎，等我们出去，我带你去看夜景。你知道有个地方很漂亮。哪里？秘密，到时候就知道了啦。但是你要答应我，不能放我鸽子哦。
哦。但是如果被发现，我们也不能看夜景。那有什么关系？我们可以在这里看啊。我不喜欢这里。那你为什么会进来？有人在里面吗？我在上厕所。你刚刚是不是在讲话？没有啊。我有听见有人在讲话。你听错了吧？你干嘛？上完赶快回去睡觉。哎，雨晴，昨天还好吗？我也很好啊。两天以后啊，就是演奏会了。你表现好的话，就可以参加哦。那我也可以去吗？来，以前到我办公室一下。以前，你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一个很特殊的日子，9月27号。我再给你看个东西。看一下，你还想去这里吗？你有看到阿硕吗？
硕，晴，有什么事情我们等演奏会结束。雨晴，你先坐下吧。阿硕，你去哪了？晴，阿硕，你看，你去哪了？阿硕，你在哪？你先我坐。阿硕，雨晴，阿硕，你先来坐下来。你在哪里？雨晴，你先冷静下来，你先冷静下来。雨晴，哎，雨晴，雨晴，你不要这样子，雨晴。你还想去这个地方吗，雨晴？还记得吗？记得吗？雨晴，我不要一个人。雨晴，我没有一个人。深呼吸，冷静。深呼吸，深呼吸。有人在吗？有人在吗？你好，我叫雨晴，你呢？我叫雨晴，你呢？